们好，我是欣欣君子兰的小欣。花房万棵花，唯独它开花，问我啥原因？管它。早上好，兰友们啊！今天呢，看见了花轿里边这么多花啊，有的已经落了啊，然后有的已经结成果实，而且果实也成熟了。然后现在唯独的话，还有一颗这颗大花是刚刚上箭啊，然后炸开的颜色的话是偏粉颜色一点，浅颜色的。还好啊，箭杆虽然挺不高的话，但是呢，箭杆出来了啊，就是花箭的话，整个夏天因为温度还是相对来说高的话，就是花箭已经钻出来了啊，就已经非常的庆幸了。然后通过这个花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夏天养花的话，我们最重要的是要通风啊，包括的话浇水的话，我们选择在夜间浇水，因为夜晚的话是整个一天温度最低的时候，这个时候你浇一些凉水的话，能降低盆土的温度。那你看这个花啊，其实在整个夏天的话，它的长势会非常好的啊。这个花可以用一个成语来形容，就是开枝散叶，并且它还开花。看一棵花长得好不好的话，除了看它的这个叶片多少、坐基状态，要观察它的新叶啊。你看这个花的新叶，在整个夏天的话，现在你们看到的是3片叶，实际上它里边扒开里边还会有一个小叶子啊，就是我们说的一组4片叶在长啊。夏天的话，一组4片叶长的话，整个长势状态已经非常不错了啊。同时，这个花形成花剑了。其实很多时候，花友们养花夹剑，是因为这个花剑在里边形成待着的时候啊，为什么我们有的时候要说有温差的试剂，它容易穿上来啊？那夏天温度高，温差比较小，所以你发现这个花多少有些夹剑啊。那这颗花剑的话，在里边它不是说它形成了，它就开始蹭往上长了，要看你整个花的一个长势。如果你的花根系不好，它会夹剑啊。如果温度过高的话，像夏季来说，你的花有的时候也容易夹剑啊。如果你的花属于那种特别宽短的，而且这个叶片和花的茎秆的缝隙在竞争的话，也会造成它的夹剑。那我们怎么避免夹剑呢？就像这棵花来说啊，你看啊，就是尽快的做好通风啊，包括的话晚上浇水，温度一降下来啊，叶片这几组叶子长上来了，而不是说待在这个地方跟花剑去挤，那么这个剑杆的话，它就有喘息的机会，就是它起码还是上来的啊。虽然说形态没有拔到这么高，但是这种形态的话也是可以接受啊，因为它并不影响你这个花的形体，你包括它也不会导致你这个花烂到里边，然后会有可能造成烂心儿的一个状态啊。那好多像过完夏天啊，有好多花会遇到这种问题，就是过完夏天了，到了秋天换土，换完土上完肥，发现可能过了10天或者半个月，这个花上剑了，但是已经夹剑了，然后好多花友就会问小新啊，那我这个花怎么办？其实那个时候已经没有任何的办法了，因为你这个花剑有可能就像小新这棵花，如果这个花的长势状态慢啊，包括可能温度达到了34度、35度的话，整个花休眠了，那这个花剑杆就真的埋在这个位置，埋一整个夏天。到了你秋天换土的时候，再往上穿一点的时候，因为你已经换土了啊，温度也降下来，你也上肥了，那多少这花剑也有营养吸收进来了，受了一个刺激，它上来了之后，但是它的形态就已经夹了，那这个时候你可能再使出什么办法的话，也都是没有用了啊。所以我们有的时候说养花为什么要春秋换土，为什么夏天要通风，夜间浇水啊，就是花剑它不一定什么时间形成，但是想让它形成之后很快的上来，就需要做到根系养得好，营养够啊，包括的话，你这个温度如果能拉开一个温差，所以说夏天大家一定要尽量能通风的话通风，让你的花尽量还是在长啊，别休眠。因为一旦有个别花的话，在夏天的时候形成孕蕾的时候，它休眠了，那到秋天的时候，这个剑杆就有可能上不来，或者是上来的形态也一定是夹剑的，而且就是你使出浑身的解数，神仙也不可能让它的花苞就是拱得很高啊。这个就是小新通过今天的分享一棵花来给大家分享的一个小小的经验，感谢大家一路以来的支持和信任，我们下期不见不散。